欢迎继续收听《斗破苍穹》第1008回。听到先祖萧玄说，这个虫卵呢，可能导致他的斗气消失。斗气消失，萧炎当年已经尝试过一次了。但即便萧炎今天今非昔比，可是他依旧不想沾染上这种鬼东西。萧炎有些心悸地说道：哦，还好先祖眼光毒辣，不然真会被这该死的噬虫给害死啊。哈哈哈哈，这虫后的确麻烦，但却是用来炼制远古虫皇衣的绝佳材料啊。萧玄见到萧炎二人有些疑惑的眼神，解释说道：远古虫皇衣其实是一种特殊的防御斗技，但经过炼制，它能够化为盔甲状的模样，覆盖在人的身体上。这种东西在远古的时候极受欢迎，按照我的预料，若是用着虫后炼制远古虫皇衣，恐怕足以承受半圣强者的攻击而不毁。啊！听得这个不起眼的东西竟然能够让人承受半圣强者的攻击，萧炎眼睛也微微一亮。他本身便拥有着龙皇骨甲，若是再加上这远古虫皇衣，那即便是哪次被斗圣强者轰了一记，他都能捡回一条小命来呀。萧玄笑着说：放心吧，炼制这东西就交给我，在你离开之前会将远古虫皇衣交于你。现在的你或许应该抓紧时间做另外一件事。什么事儿呢？自然是收拾魂族那两个人，吃了那么大的亏，总不会就忘了吧？萧族的人可不是这等度量好的人呐。您说的是魂牙跟魂力吗？萧炎的眼眸微眯，他说：我怎么会忘了这两个家伙呢？只是如今我也不知道他们躲到哪儿去了。现在的萧炎实力大涨，若是再次面对魂牙二人，即便不召唤出天妖魁，也能够轻易的把两个人收拾了。再者，这天幕几乎就是他们这些活人，这里危险重重，即便他二人死在这里，恐怕也是无人知晓，当真是杀人灭口的最佳场所。萧玄淡淡的一笑：只要他们还在天幕当中，便逃不出我的感应。说着，萧玄手掌轻挥，面前的空间便一阵波荡，一道裂缝徐徐蔓延而出。从这里出去，便能够出现在他们百里之内，接下来的事儿便交给你们，我不会插半点手，有问题吗？萧炎摇了摇头，嘴角挑起一抹森冷的笑容，也不多说，他迈着步伐直接踏进了那空间裂缝当中，在他身后熏儿紧随而进。见到两个人消失在空间裂缝之中，萧玄也是笑了笑，这便算作是萧炎离开之前的最后一次历练吧。一望无际的大地之上，淡淡的能量雾气缭绕在天地之间，偶尔有能量体飘荡而过，悄无声息之间呢，仿若鬼魅一般。乱石林立间，一道身着银色甲胄的身影凌空盘坐，一股极强的能量自他的体内蔓延而出，显示着这道身影至少都是达到了九星层次的能量体。此刻这道能量体正目不转睛的在下方扫动着，虽然下面空无一人，但多年的直觉却令得他感受到一丝危机。注视了良久，但却并没有收获，
这道九星能量体略微的放松。然而就在他紧绷的身体放松的一瞬间呢，周遭的空心陡然的凝固，两道漆黑的锁链闪电般的洞穿虚空，带起一阵哗啦啦的声响，快若闪电般的穿进了这道能量体之中，黑雾弥漫间生生将之撕裂而开。最后虚无的空间一道黑影闪掠而出，一把抓住那枚九星的能量核。哈哈哈哈哈！这些能量体空有庞大能量，却没有半点的战斗力啊。那道黑影随意的把能量体装入纳戒，他微微抬头，露出一张苍白而阴翳的年轻的脸庞，那赫然便是当日逃走的魂雅。又一道身影紧跟着出现了，那一脸的可怖的伤痕自然是魂力。这天幕深处强横的能量体倒是不少，但那个家伙太过恐怖了，我们还是离得远一点比较好啊。哼，没想到这天幕之中也是有着萧族的强者，萧炎那个混蛋运气倒还真不错。魂牙的目光阴森着，他说道，马上就要离开天幕了，记得一出去就使用空间预检传送走，不然事情公开，古族的人必然会留下我们。至于萧炎嘛，哼，等日后有机会，我自然会带人把他连着星陨阁彻底的血洗。好，魂力点了点头，双眼中布满着森冷之意。自从进入这个天幕之后，他们就被萧炎反制，这让的心高气傲的两个人如何能接受得了呢？然而就在魂力点头的一瞬间呢，这片空间突然泛起一阵奇异的波动，旋即一阵轻笑声缓缓的传开。我看呢，也不用等下次了，现在就解决吧，不是更省心吗？我说的对吧，二位？听着声音，两道人影踏着虚空，在魂牙二人阴沉的注视下，一脸微笑的出现在这片天地之间。萧炎望着那从虚空中缓步踏出的两道身影，魂牙和魂力二人的面色缓缓的阴沉下来，声音阴冷。萧炎轻轻的舒展了一下身子，与薰儿就这么悬浮在半空上，目光略有些戏谑的望着下方的魂牙二人。这么多年不见，看来你们混得不是很好啊。魂牙面色阴沉，可目光却突然在周围谨慎的扫过，片刻之后，在没有见到当日那位神秘强者之后，心中才悄悄的松了口气，冷笑道，小炎，你别太嚣张了，即便在天幕中收拾不了你，等出去你也迟早会变成丧家之犬。哦，那既然如此的话，还是先把你们两个人永远留在这儿吧。我想以你们两个人的实力，若是陨落在此，应该能够成为一个八星左右的能量体吧。萧炎微微一笑，那说出的话令得魂牙二人浑身泛起一股寒气来。八星能量体，这在天幕第三层那基本是处于低端的层次，要是他们两个变成那般的存在，还真不如死的痛快。魂牙双眼微眯，语气森冷的说道，你倒是太高看你自己了。经过上次的交手，两个人也都明白，他们的确不能轻易收拾萧炎二人，但同样他们要想脱身，萧炎二人并没有那个实力把他们留下来。是吗？哼，萧炎微微一笑。魂牙盯着萧炎说道，你这没落种族的废物，有什么资格在我们面前狂妄？若非仗着女人，你早不知道死了多少回了。魂牙讥讽的冷笑着，眼中杀意极其浓郁，若非忌惮一旁的薰儿，此刻的他早就忍不住出手了。
浑牙倒是显得冷静许多。不要冲动，他们既然敢出现，那么自然有些把握，咱们还是先撤吧。虽然如今现身的仅仅有萧炎二人，但是他隐隐间总感觉到一些不安，当下他抓住魂力沉声说道。听着魂牙的话，魂力迟疑了一下，他不甘的点了点头，冷声说，萧炎，你给我们记好了，下次见面必然是血洗星陨阁之时。话音一落呀，这魂力和魂牙两个人身形直接迅速倒退而出，目光警戒地盯着熏儿和萧炎二人，体内的斗气迅速地运转而起。见到暴退的魂牙二人，萧炎却是轻轻的一笑，哼，能否走得掉，恐怕还不是你们两个人说了算的，交给我吧。在萧炎最后一个字音落下的时候，他的身形直接如同鬼魅般的消失在原地了。望着消失的萧炎，熏儿脸颊上浮现一抹动人的微笑。如今的萧炎已经达到了八星斗尊巅峰的层次，这种等级比起魂牙二人都是只强不弱，因此如今的萧炎足以轻易的把这两个人都收拾了。见到萧炎消失的身影，魂牙和魂力都是有所察觉。魂力眼中凶芒闪烁，他身形陡然一顿，拳头紧握，阴寒的漆黑的雾气暴涌而出，然后狠狠对着身前那片虚空轰了出去。在魂力的拳头轰向那片虚空的时候啊，略微有些虚幻的人影缓缓的浮现，一只修长的手掌径直探出，然后轻轻的将魂力那布满着漆黑雾气的拳头直接握了下来。在拳掌交融之时，恐怖的火焰自萧炎掌心喷薄而出，直接在一阵嗤嗤的声响里啊，把魂力的拳头上的阴寒雾气尽数蒸发了。两年的时间，你的进步居然只有这一点，真是让人失望啊。萧炎的手掌如同磐石一般，任由魂力怎么挣扎都是纹丝不动。望着魂力变色的脸庞，萧炎缓缓地摇了摇头，他手臂一抖，手掌便诡异地绕开魂力的拳头，快若闪电般轰击在对方的胸膛上。这可怕的劲力啊，在接触的一瞬间就如同酝酿许久的火山陡然爆发。砰，凶悍的劲气尽数倾斜至魂力胸膛之上，而遭受到如此重击的魂力脸色几乎瞬间就惨白了下来，一口鲜血自嘴中狂喷而出，他的身体也如同断了线的风筝倒飞而出，最后在地面上擦出了一道将近百米的沟壑之后方才停住。望着那沟壑中挣扎着想要爬起来的魂力，魂牙的脸庞上涌上了一抹难以置信啊，八星斗尊！他双眼无法置信地看着萧炎，先前萧炎那一瞬间爆发出来的气息居然达到了八星，而且那种气息的强度比起他来都强上许多。怎么可能呢？魂牙嘴角抽搐着，心中几乎是忍不住的咆哮了起来啊，这短短两年他们都未曾提升哪怕一星的实力，但是萧炎却足足从当初的六星斗尊直接飙升至现在的八星，这种强烈的对比让那魂牙实在有些无法接受了。以雷霆之势解决魂力，萧炎的目光转向了一脸惊骇之色的魂牙，淡笑道，到你了。见到萧炎看过来，魂牙的双掌紧握了起来，他目光阴森的盯着萧炎，旋即双手陡然结出一道道的印诀，
伴随着其印诀的变换，他眉心处一个奇异的足纹飞速的涌现。虽然我不知道你为什么会实力暴涨，但想要留下我，你还不够资格。足纹浮现，魂牙的气息迅速的猛涨，衣袍无风自动，凄厉的灵魂惨叫声不断的从他体内流出来。虽然萧炎实力暴涨到现在的地步，但却并不足以让魂牙惊慌失措。先前魂力的吃亏是因为大意，他连足纹都未曾开启，就遭受到致命般的攻击。不然的话，萧炎也定然难以以如此的迅速就把魂力收拾了。因此他相信，只要他小心谨慎，萧炎想留下他，并不是那么简单的事儿。召唤出足纹，但魂牙却并没有留下苦战的想法。一旁还有着一个更强的熏儿在一旁虎视眈眈，一旦他出手，魂牙便是知道自己必死无疑。当下趁着身体内斗气暴涨，他身形一转，就化作一道流光，对着远处暴掠而去了。身形狂掠间，魂牙咬牙切齿地说道：魂力，你放心吧，这仇日后我会替你百般的讨回来。然而就在魂牙的声音刚刚脱口而出之后，其狂掠的身形却突然一顿，抬起头来，目光阴狠地望着前方不远处，那里一道背后震动着一对晶莹剔透古意的身影正凭空而立，那一脸的戏谑之色，赫然便是萧炎。见到萧炎这般神不知鬼不觉的速度，魂牙心头微微一沉，但却并没有过多的迟疑。他脚掌一踏虚空啊，体内斗气几乎是毫无保留的爆发出来，带起一股强悍的能量威压，对着萧炎暴掠而去。瞧得魂牙这副拼命三郎般的模样，萧炎的脸庞并未出现太过剧烈的波动，他身形不仅不退，反而是前踏一步，目光平淡的望着那眼瞳中急速放大的能量光圈。萧炎，受死吧！见到萧炎居然拖大不躲避，魂炎心中也是微喜。施展了足纹的他，那即便是八星斗尊巅峰的强者都不敢与之硬碰啊！萧炎这般行径，无疑是自找死路。魂牙的速度极为迅猛，几乎是一闪之下就出现在萧炎的面前。狂猛的风压把萧炎浑身的衣袍压得瑟瑟作响，他右掌也握成了拳头，体内浩瀚的斗气尽数汇聚在拳头之上，旋即一拳狠狠的轰出，就听到砰，伴随着魂牙一拳轰出，面前的空间直接在一瞬间崩裂开来，一道半丈庞大的漆黑空间裂缝飞速的对着萧炎蔓延过去。萧炎，这就是你托大的下场，下辈子可记牢了。蕴含着恐怖的劲风的拳头迅速轰向萧炎，在这等距离之下，即便萧炎的速度再快都无法将之躲避啊。因此那魂牙的脸庞上也是浮现了一抹森然的冷笑。望着那一脸森然的魂牙，萧炎古井无波的漆黑的双眸中终于泛起淡淡的波动，脸庞上掀起一抹带着些许讥诮的弧度，眉心处紫红色的光华闪烁着，最后一道奇异的足纹缓缓地浮现而出。啊，小足足纹！在这道足纹浮现的一瞬间，魂牙心头猛地一震，一股不安悄悄的自他心底蔓延出来。望着那近在咫尺的森然脸庞，萧炎微微一笑，哼，结束了。萧炎右拳紧握，
毫无花俏着带着体内洪水般的汹涌斗气猛然轰出，双拳陡然相撞，恐怖的巨响声如同惊雷般在这片天地炸响而起，地面上一道道足有丈许庞大的裂缝如同蜘蛛网一般飞速地蔓延而出。感谢各位听友朋友们一直热心的支持桑梓播讲的《斗破苍穹》，欢迎添加桑梓的个人微信号 MAGI626，我们一同畅聊斗破，一起体味书中之旅，下期再会。